是不是因为照顾我们，师父也许早就成亲了。你师父青海公刚刚病愈归朝，陛下昭告满朝文武，说青海公尚在人世，即承袭了爵位和封地，那这和居家的喜事也是势在必行了吧？喜事？方大人不知道。哎呀！ 这门婚事早在多年前是由老公爷一手递下的，这青海公和居典一，说是打小一起长起来的，也不为过。哎，要不是这夷王之乱，这婚事早800年就办了。不过这晚点办也有晚点办的好处，论陛下与青海公的交情，定会给他个体面，说不定还会亲自主婚呢。 雨下这么大，为什么还不走？我去灵锦寺量衣裳，耽搁了时辰。不要仗着自己年轻，就随便糊弄自己。 老了，病根还在后头呢。师父，你说话这么老成，你究竟才大我们几岁啊？许多岁，我是你的长辈。师父，我数过，其实你没大我们几岁。你数过？是啊，一岁一岁的数过。 小的时候，大几岁都算大。现在渐渐年长了，岁数就没有那么分明了。喝了汤，驱寒的。 卓英耽误了师父许多年。怎么说？若不是因为照顾我们，师父也许早就成亲了。我们现在应该都有很多侄儿了。你今日怎么了？师父，我该走了。 再不走，宫里落锁就出不去了。出不去就别出了。我去叫人给你拿新的换洗衣裳。